我今天要讲的题目是动之以情。首先呢，请大家来看一个短剧。你老是这么晚回家，一回家就划手机，家事不做，小孩也不管，当自己是大少爷。我忙了一整天，只想休息一下，你可以不要一直念啊。我念，你有在听吗？我每天也忙得要死，你有关心过我吗？你真的很自私哎！我自私，我辛苦在外打拼，你说我自私？对，你就是自私。我生日你都可以忘，你根本就不在乎我。你说你在外头打拼这么多年，也没看到你升个一官半职。我同学的老公早就都当到 VP 啦。你老是无理取闹，我懒得跟你吵了。我在跟你讲话你走什么走？每次都这样。OK，好，这个是很典型的夫妻吵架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但是让我们来仔细的分析一下这个两人之间的互动模式。老婆这边，她所表达的情绪是什么呢？非常生气，哈。那她所表现的行为呢？很多指责。那他脑子里头对这个伴侣关系最主要的念头是什么呢？我听到的一句是：你根本不在乎我。所以就是老婆，因为她觉得你不在乎我，所以她非常生气，很多指责。那她的指责又会让老公有什么感觉呢？你不要一直念吧，烦躁，是不是？OK，那他的念头可能是你老是对我不满哈，那然后可能是因为反正我说不过你哈，那我就懒得跟你说了，逃避啊。所以呢，在这个关系里头，老婆是我们所谓的 pursuer 啊，她是追逐者，她追着老公去指责哈。那老公呢是 withdrawer 哈，他就逃避老婆的指责。但问题是呢，老公越逃，老婆就越追，老婆越追，那老公就越逃哈，然后就变成一个恶性循环。所以这个呢，是我们外面可以看到的哈。但是呢，两个人心里的内心世界又是什么光景呢？其实，伴侣之间的互动，常常是由他们内心的情感需求所驱动的。所以，老婆是什么情感需求呢？她一直在抱怨老公你不在乎我，那就表示说，其实她是需要关爱，是不是？其实她非常渴望，对不对？老公啊，你多关心我一下，多爱惜我一下，多在乎我一下。当她没有关爱的时候，其实是很孤单、难过的但是呢，她大概不愿意示弱，对不对？她不愿意表达这么脆弱的情感，所以她表达的就是那种强势的生气、攻击性的指责。那问题，她的指责呢，就会 trigger 老公就会刺痛老公，因为老公的情感需求是什么呢？他说：“我辛苦在外头打拼。”也就是说，他需要老婆的认可，是不是？所以他心里的渴望是：你能不能看到我的好，不要只是看到我的过错。所以也许他心里是很害怕的，害怕他在老婆的眼中是个失败的人，
但是他也不敢跟老婆讲他心里的恐惧，因为这样子老婆就更看不起他。所以呢，他表现的只是烦躁和逃避。所以其实我们在觉得不安全或危险的时候，对不对？我们都有自我保护的机制，就是 defense mechanism，right？那最主要的 defense mechanism 就是战和逃，对不对？我们这里看到老婆呢就是战 fight，老公呢就是 flight 逃。这个老婆呢是个 fighter 啊，其实她是个斗士。She is fighting for love，你知道吗？她是为爱而战的。所以其实老婆她越生气，其实就表示她越爱老公，是不是？那其实这个老公呢，他逃避也不一定是他不在乎老婆，而是呢他很怕冲突，他害怕越吵越糟。所以也许是他是保护自己，还有保护这个关系。但是呢，我觉得很可惜的就是，你就看到他们两个人相爱相杀，是不是？老婆明明是需要关爱，明明是孤单难过，但是她表现的是生气、指责。那这个的就会 trigger 老公的恐惧，但老公呢表现的就是烦躁和逃避。那他的逃避会让老婆觉得你这么冷漠，你一定是不爱我。那老婆就更孤单难过，更生气，更指责，对不对？你就可以看到这个恶性循环，无始无终，越演越烈。所以要怎么样打破这个恶性循环呢？好，我待会会回答这个问题。我们看到这个图片哈，这个海面上是冰山一角，但海面下是一大座冰山。我们的情绪其实也是这样，我们在外表表现的其实是表面情绪，就像生气或者是烦躁，但是表面情绪下面其实是那更深层的、更原始的这种内心情绪，就像害怕、难过。所以你会发现，这些内心情绪都是脆弱的、柔软的、痛苦的啊。所以有的时候，因为太脆弱、太痛苦，所以我们不愿意表达。我们表达的只是这种自我保护性的表面情绪。但是在伴侣表达表面情绪的时候呢，其实就是表示他们是在一个自我保护的机制下，是在一个战斗的模式中啊，所以常常是变成争输赢。那当然，他们都会讲很多道理，好像是晓之以理，但是这个最后的结论一定是我对，你错，是不是？所以你看，老婆她列举很多的理由来证明老公你有多糟糕，然后呢，她会拿别的老公来比较哈，来证明、来佐证你老公你是多么不合格。那但是老公当然也会用很多的理由来反驳，所以呢，就变成公说公有理，婆说婆有理，说不清楚。所以这种的互动模式是绝对不会工作的。现在让我们来看另外的一种互动的模式。有件事情想跟你说，你方便吗？方便方便，你说。我最近发现你常常晚回家，也不太管家里或小孩的事，我有点累，有时候会觉得有点孤单。啊，你会觉得累和孤单啊？是啊，想到你忘了我生日的时候，就特别难过。
那次的确是我疏忽了。老实说，我最近有个 project due，公司里又有裁员的风声，压力很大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啊，我都不知道你压力这么大，你在外头打拼辛苦了。你也辛苦啊，一人顾家顾小孩，谢谢你。没事，跟你聊聊心情就好多了。哇，所以你看，这是一个不同的互动模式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看到老婆其实很勇敢的哈，表达她的内心情绪，是不是？她的难过，她的孤单。那老公呢，也表达他心里的压力了哈。虽然他没有直接说出来，但是可以感觉到他的担心和害怕。所以呢，当伴侣之间呢用表达内心情绪的时候呢，你就发现这气氛完全不一样了。为什么会不一样呢？原因有三。内心情绪，因为是脆弱的，是柔软的，是不具攻击性的。我都把我的武器都放下来了，那对方也就不需要武装了，是不是？第二点，内心情绪是表达我个人主观的情感，不是客观的事实。如果我要用客观的事实来证明我对你错的话，那对方就会有千百种的理由来反驳。但我现在表达的是我个人主观的情绪，那就没有什么好反驳的。第三，更重要的，内心情绪是真心实意，是不是？是我把我的心门打开，赤裸裸的，是不是？把我里头的最脆弱、最痛苦的展现给你看。那其实很难不叫对方感动，所以内心情绪比较容易打动对方啊，让对方心疼、怜惜、同理、共情、理解。所以呢，我们沟通的最终目的，不就是要对方理解吗？啊，不是要赢过对方。所以，如何打破恶性循环，就是表达内心情绪，动之以情。我们现在比较一下第一幕跟第二幕。第一幕好像是在讲理啊，但其实呢是讲我对你错，是不是？所以你看到他的态度是很多的怒气。在第二部，其实它的内容是一样的，但是表达方式很不一样。他表达了他的孤单和难过。那你觉得哪一种会更容易让对方接受和同理呢？所以，当我们表达表面情绪的时候，结果呢就是恶性循环。当我们表达内心的情绪的时候，那就是 heart to heart conversation 啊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老婆她表达她的累跟孤单，老公听到了，老婆表达她的难过，老公似乎有些歉意，然后呢，他也表达他的压力。那老婆就心疼了哈，说啊，我都不知道你压力这么大，你在外头打拼辛苦了。所以呢，老婆给了老公他所需要的认可。那老公就说：“你也辛苦啊，
宜人顾家顾小孩，谢谢你。所以他也表达了老婆需要的关爱。所以呢，在这里两个人互相理解，而且他们的情感需求也得到满足，所以事实上他们的关系就更加亲密。所以呢，在社会上，当然我们要公平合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要讲道理，论对错，晓之以理。但是在伴侣之间，我们是不争对错的哈，是要讲关系。关系好，什么都没关系。其实伴侣之间可能会有很多意见不同哈，不管是金钱、育儿、婆媳关系等等，对不对？但如果两个人关系好，那就可以同心协力，一起来解决所有的问题。但如果关系不好的话，那就什么都有关系，那是小事化大，无事化有。所以呢，做个总结啊，伴侣之间不是晓之以理、争对错啊，而是动之以情，建立亲密的关系。所以你们愿不愿意哈，勇敢尝试哈，真诚的向你们的亲爱的伴侣哈，真诚的表达你们的内心情绪呢？好，祝福你们。这是我的联系的信息。